太热了，朋友们。哎呀，小蒋干了一早上的活，太热了啊！今天这天儿，哎，真的是啊，在地里边一干活，在市场还没有这个感觉呢，卖花的时候还没这感觉呢，一干活这个夏天是真来了啊，朋友们，这家伙热是真热，真热啊！哎，爽。不过在市场的时候喝不了这个啊，因为小蒋一喝这个酒呢，脸蹭一下就起来了啊。为了影响咱们，对吧？为了不影响咱的这个卖花市容啊，小蒋在市场是不喝的。现在在地里边咱们可以喝。小蒋今天上午挖坑，就是那些开败的那些棒棒糖啊，还有那大树啊，对吧？从市场拉回来的，修剪修剪，然后给它埋地下了，种地下，养下一茬嘛。然后哇，真的是热啊！挖坑，有没有喜欢钓鱼的朋友们？小蒋地里边啊，好多蚯蚓呢、啊，平均挖一个坑得有一个蚯蚓啊，又肥又大的蚯蚓，钓鱼的好东西是不是？哎呀，热。哇、哦，爽！看看这些就是挖的坑，咱们埋地下的，这一公分的啊，然后哎，那有两公分的也埋那儿了，然后还有点那个盆景，没有卖完的盆景咱们也埋地下了。你看这些玫瑰，朋友们，这种状态惨不惨？这已经咱们剪过了啊，已经修剪过了，慢慢的叶片都掉完了，因为这个太热了，今年是卖不成了。留下来到明年吧，应该是不会死啊，应该是不会死。惨淡的景象啊！咱们身后这一些玫瑰啊，朋友们，咱们要挖出来给它换盆的，因为这个它的原盆太小了，咱们要给它换那个大一号的盆啊，让里边的土呢多一些，这样的话它的保水能力会更强啊，然后它在盆那个盆里的那个生根程度更大啊，对于它呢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对吧决定啊，所以说呢。咱们要给它起出来，起出来，然后换个大盆，然后再埋进去啊，养到明年啊开春的时候拉到市场去卖，是这样的一个流程啊。然后咱们那些树啊，小树包括大树，咱们应该有些可以，有些要换盆啊，有些不用换盆，就那些烂了的盆啊，咱们要换一下。然后反正等等吧，这一棚，而且这些开败，你别看开败的啊，朋友们，咱们这两天也在卖，因为开败的它已经长出来了那个新枝了，新条很棒。然后咱们没有拉到市场去卖，人家来地里拉的，来地里拉的，当时零买的，不是拿货零买的，他们直接当天就移栽到他们的那个院里啊，他们哪个地方，这样是可以的啊，可以的。咱们瞅一瞅，看这个。之前没有卖完的，咱们给它修剪之后，你看它的新条已经出来了，有的甚至啊小花苞都顶出来了，这是很棒的啊，就这种状态也是可以卖的，也是可以卖的，就是他们那些零买的，就是当天啊挖出来，当天栽到他们那个院里啊，那样是没问题的。像这种状态的就是咱们从外地拉回来的啊，朋友们，从外地拉回来，前几天一个星期之前拉回来的，然后对吧，缓不上来了，咱们也修剪了，让它长吧，死应该是死不了的，这个状态反正也算是正常啊，然后让它及时的补充水分啊，大量的补充水分，让它就是成活嘛，让它成活。现在卖是不可能了啊，朋友们，像这样的都是咱们要保证它的成活率了，保证成活率。这就是从外地拉来的，都成这样了，没招啊。你看像这种呢，就是咱们去年自己种的啊，自己种的，然后这是二茬花，二茬花挺棒的一个状态，这些都是从外地拉过来的。哎呀，朋友们，郁闷不郁闷？嗨嗨，这也算是花钱买经验啊，花钱买经验，咱们以后就知道了啊，在什么时候多少的温度，然后它的这个树的地栽年数啊，根部的形成那个对吧，扎地根的这个深度等等，咱们就知道了什么样的能要，什么样的不能要啊，反正花钱买教训吧。这批货啊，总之是赔手里了啊，赔手里了。
正常的做生意嘛，是吧？必须得能承受得住这个赔的这个。哎，你看这个品种，朋友们，很不错的一个品种。这个品种，朋友们有知道叫什么的吗？巨香啊，特别的香，而且这个的味道特别特别像洗衣粉的味道啊。我不知道小蒋为什么闻出这个味道啊，很像很像洗衣粉啊，洗衣粉的味道。这是盆景啊，这是盆景。为什么没有拉到市场去卖呢？虽然说它开花了，但是这个花儿，它的整体的一个状态啊，非常的不好看，所以说就没有拉到市场去卖。而且这个花好像开得特别快啊，一开就败的一个意思，瞅瞅，一开就败的一个意思啊，很香很香的一个品种。这两颗，夏天是真真的来了，朋友们，太热了啊。咱们的各项